实用性广泛，适合在衣柜推拉门、各种抽屉、办公室柜等安装使用。影形锁安装简单，无需开孔即可安装。万能隐形柜锁的安装方法：先检查所有的锁是否正常，检查正常后开始安装。首先安装锁盒，在门板的适当高度位置摆放好，用两个3×16和一个3×12抻头子工螺钉固定。装入2节7号碱性电池。固定好安装门扣，在门柜壁内侧离锁舌孔的适当高度，关门后锁舌能扣到锁舌孔。用两个3×12抻头子工螺钉固定，安装好即可使用。刷卡门厚度2毫米以内，超过2毫米需要用大白卡才可以开锁。